Hello，这里是相信自由。那这一课我们介绍一个新的模块，叫毛发。毛发呢也是 CG 行业里面一个庞大的系统，我这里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。首先，我们点击 Simulate， 下面这一款呢 Hair 都是跟毛发相关的一些工具。我们首先新建一个平面，然后呢，我们点 Simulate， 然后我们在毛发物体上面点一个 Add Hair， 增加毛发，点一下，这上面就有这毛发的线条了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先把毛发的工具把它调出来。因为我每次要使用都要点里面，很麻烦。毛发的这些选择移动不是移动这里，它是毛发自由的工具。我们点 Simulate， 然后点一下毛发模式，点下这些地方点一下，把它拿出来。Simulate 毛发的编辑方式，你也可以点出来。我们这里呢，把毛发这个选择工具把它点出来啊。然后我们再 Simulate 毛发的位移缩放工具点出来，大致是3种，点出来就好了啊。当然你也可以把毛发的这个创建的方式也点出来。把这方式全部点出来以后呢，我们把这个面板保存一下，下次我们要做毛发直接调出来就好了。我们点 Window， 然后点 Customization， 然后点另存为，那么我们这个叫 Hair。好，那下次呢，比如说你是打开电脑是这样子，然后你每次点击这里找到刚才保存的Hair， 这面板就自动出来了特别快。好的，那接下来我依次带入介绍一下毛发的一些主要功能。好，我们首先呢可以开始刷我们的毛发。我们找到这一个brush 笔刷，它变成一个刷子。然后这个刷毛发大家要注意一下，它会根据你的视角而进行刷。比如说我在按的不动刷，我这边刷，但是你换一个视角刷呢，我这边刷，所以它根据你的视角来变化的。我这样的刷。当然你刷的可能有点过猛啊，往下刷它就会穿模了穿到你的模型下面去。所以你在刷之前你可以点击一下你的笔刷工具。然后找到它有一个 collections 碰撞，点击一下，那么呢，你刷的话就不会往下穿了它就会形成碰撞看到就不怎么往下穿了。那么毛发之间呢也会这样子碰撞，所以就更加真实一点，把这个碰撞开启。那接下来呢，假设我只是想刷我选中的某一区域，其他地方不受影响怎么办呢？我们可以找到 Leave Selection 工具。那这个工具呢，跟这个的工具是一样的，但是这个工具是用于咱们的笔刷的。按住鼠标中键，然后拖动它，可以放大缩小这个范围。比如说，按住鼠标左键，我只框选出这一块区域，那么这块区域是被选中的。然后我们再点笔刷，如何只选择只选中的这块区域呢？它这里有个 Selected Only。只刷选中的勾上，那么你刷的话只会影响是选中的，其他的没选中的呢就不会被影响到了。看到了，那么我们怎么修改笔刷的强度呢？你按住鼠标中键不动，然后呢上下拖动，那就会可以看到有个白色的这个渐变，越白呢就代表它越强，那么越暗呢代表它越弱。你看到我只给一点点强度，那么你刷的话只会影响一点点。如何改变范围呢？按住鼠标中键不动，左右拖动，那就是改变范围。所以上下是改强度，左右是改范围。好，我们还是回到最开始，我们可以点一下这个头发生成器，它里面有一个 root 这个根部。现在根部呢是按照咱们的polygon vertex， 就是 polygon 上的每一个点所生成毛发，看到非常整齐，因为这个点生成一个点生成一个。它其他模式，比如说 polygon area， 那么它就会在你的这个面上面随机的生成121个这样的头发，是吧？现在这个还可以改长度但是大家要注意。我们现在生成的叫 guides， 也就是说，这个只是给大家看一个大致的毛发的位置和数量，而真实渲染出来的毛发的量呢，要点 hairs， 真实会渲染出5万条，而只给你看121个这里只是给你看这个毛发的一个假的数量，让你知道毛发是长在哪里、什么位置，而真的数量呢渲染出来是在毛发这里有5万个毛发所以这 guides 跟Hair 是2个不同的概念，正如同一个是在预览窗口看的这个毛发数量 ，Hairs 是在渲染最终结果的这个毛发数量大家要注意一下。我们改成 Polygon Area 后，看到这样就比较自然一点。那么这里给大家介绍一下毛发笔刷的一些功能，点一下笔刷，它里面有个 Move 模式，我现在就是用的移动模式，就是你拖哪里它就往哪边走。还有一个有趣的模式叫 Repel， 你可以看一下，就是你拖哪里，这个毛发就往哪边排斥，是吧？挺好玩的。它里面还有其他各种不同的模式，大家可以自行尝试。好，这个大家找了一些毛发的参考。我们最终呢，想在一个平面上刷出一种这么细节很多的毛发。那接下来大家可以跟着我的操作刷就好了。然后呢，我建议大家自行尝试，因为毛发不是说你刷的要跟我一模一样，
因为毛发的变数很多，你这样刷下又会是另外一种感觉。所以大家看着我的过程，然后自己打开 CCD， 也跟着一起刷出自己喜欢的毛发细节就好了。好的，我们还是回到最初。我首先呢，把这个毛发的生成模式，从 Polygon Vertex，把它改成 Polygon Area， 然后把这个数量搞多点，像121的这个盖子不好刷啊，所以数量多一点会好刷一点，比如说改成2000啊，数量多点好刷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做出那个毛发是一层一层的这种感觉。如果你拿笔刷随便这种刷的话，它没有一层一层的感觉啊，因为你每次刷这边，你不想让它刷的，它也会被刷动，所以我们要分开刷。那么首先呢，我们用选区工具选一块区出来，比如这里选好了，再用笔刷工具，把它往下刷，先把这些撮刷出来。好，刷出来以后呢，我们用这个 clamp 工具 ，clamp 呢，它可以把毛发缩在一起，然后你选择工具后按住鼠标左键不动，拖动它，看到毛发可以缩在一起，好，这样就比较自然，是吧？同样的，重复这步骤就好了。然后选区工具选一小部分。然后用笔刷工具把它刷下来，再用 clamp 工具把它缩一下，一点点的这样子刷出来。所以毛发要做出一层层的效果呀，它的这个步骤有点繁琐，你就是得按细心，然后刷下来，然后在 clamp 工具在空白处按住鼠标左键不动拖动，一层层的刷出来。Leave selection 选择工具选。刷，刷起来一点，小心。然后呢，再用 clamp， 鼠标左键不动，一层层的感觉中。像这边也来一点，因为我们最终做的可能是一个特写啊什么的，所以不需要全部都刷，只要在这某个局部把它全部刷好就好了。给大家演示一下，然后还是选择工具，选择这一块区域，可能选择的多了。然后笔刷出来，再用 clamp 按鼠标左键不动，把它竖一下，紧竖一下。当然，如果你发现你的这个毛发觉得太长，你可以修剪，点 cut， 然后你按住鼠标左键不动，这样可以剪掉它。当然，如果你觉得这个太弯了，你可以拉直，点 straighten， 然后按鼠标左键不动拖动，它可以又回来原来的位置啊，可以拉直拉长。这个工具都可以进行优化的，然后我还是比如说 curve 工具，它可以弯曲，所以很多种工具，我们修剪一下它，修剪一下，然后同样的选区工具，选到这一块，笔刷下来 ，clamp 工具把它竖紧。简单的刷了一下，比如说这个里面也刷，这里要做出一层层的嘛，那这层会叠到上面，所以呢我们就刷一层这样子的，刷一点，选中一点，然后笔刷工具往下刷，一层层叠在上面，然后再用这个把它竖一下，紧竖一下，好，看这上面就多了一层，对吧？一层层的感觉，这里也是刷下来。这非常细心啊，这感觉有点太过了，可以吗？太过了，所以撤回一下。所以你刷的时候，要尽量的是叠在上面的感觉，然后再竖紧，这样都是这样重复的操作，一层层的毛发它比较真实。比如说这里来一点，下，好，再竖紧。这两个毛发之间还叠了一层，所以就细节很多了。看看这里再来一点，刷下来，竖紧。这个方向可能你是不想要的话，你可以点 Straighten 把它撤回来，然后你再重新刷，把它刷到其他边上来一点，是吧？比如说比较考验这个耐心啊，然后再竖紧。好，接下来呢，这周围的这个东西我们全部都想它稍微往外倒一点，那怎么做呢？我们用选区工具选中这一环，然后呢，我们找到笔刷工具，把笔刷的模式改成这个排斥。好，我们
到这个顶视图，我们按住鼠标中间不动，把它放大，在放大的中间啊，你只要按住鼠标左键，稍微这样子挪一下，哎，看到，它就开始排斥了。按鼠标左键不动，这样子左右挪，看到周围的东西要开始向外排斥，对吧？可以再试一下，按住鼠标左键不动，然后左右移一下，哎，它向外排斥，啊，回来。那么向外排斥以后，接下来做的就是把这些排斥的也是同样的办法去把它刷成这种感觉，但是这里有点太多了，我们还是点笔刷工具，New Selection， 啊，这样可以稍微刷的快一点。比如说你选它，再选笔刷，缩小，然后一定要把模式改回来。你看我现在还是排斥模式，模式改成 Move， 啊，刷回来，刷下来一点，刷过去，然后再 Clamp 把它竖一下。步骤上其实是重复的啊，然后再选择工具，选择这一块，笔刷工具，刷下来。好，后面这一轮我就不刷了，因为后面这轮的话，其实这些重复工作，因为我们只做个特写，只是看到这一块，所以后面这也看不到，所以可以不必要刷。你感兴趣的话，也可以重复这样子来刷一下，巩固一下这个毛发的这个功能。刷下来，刷的这个位置稍微参差不一样一点，然后用 Clamp 工具竖一下，啊，像这边也是选区工具，选择下这里，笔刷工具刷下来。放大点，刷下来，好，然后 Clamp 竖一下，竖太多了，竖一点就好。我们主要是把里面这些东西把它刷的更有层次一点啊。比如说，选区工具，选择里面的，啊，选这里吧，笔刷刷下来，刷下来，然后竖一下，哎，这种很有层次的。这边也是选中，笔刷刷下来，刷的位置要看一下，最好是这种互相相叠的，然后竖一下，好，看看够不够，不够，这边还得刷，重复的工作就好了，可以稍微高一点，竖一下，啊，这是个重复工作。刷高一点稍微，然后竖一下，然后还这里选择工具，拉下来，竖一下，只要没重叠就行，没重叠，选择工具这里刷下来，哎。好，刷歪了。记住一定不要穿插，穿插的话就会很假了，等你渲染出来啊。看一下，差不多，梳一下。好，差不多这一块的这个毛发的这个啊，已经刷的一层一层的感觉了啊，看见没？一层一层的毛发。然后中间还有这一坨草，这坨草的话，你可以稍微的啊再去弄一下，比如说。选中这一大片区域，然后简单的刷一下，放大点刷，好，然后竖一下，然后这些东西你会用排斥选择，比如说先选择 Leave Selection， 在空白处点一下，把这个选区给选没，再用笔刷把笔刷改成排斥。把这些都用把它排斥一下就好了，简单的这种排斥一下，还挺好玩的。看到这毛发随机一点了，好，缩小点，我们在这里也排斥一下，稍微让它随机的自然一点。这个毛发真的是跟剪头发一样的，一点点的给你搞一点修，主要是不要它们穿插了啊，小心。差不多，接下来我们就渲染看一下啊。那么渲染呢，我们可以直接用 Octane 的渲染器，我们可以直接在这里点 Octane 的渲染窗口，这样的话就好看一些啊。如果你点到这一个 Octane 之前的这个渲染窗口的话，那个毛发的这些操作就没有了，所以我这直接打开一下。
我们这直接点渲染，它就会有效果。就一撮撮的这毛发出来了。我们摄像机定一下，把它定到前面来一点，看到这一层层的，感觉特别好，就有点像那人的头发，然后我们把渲染模式改成 Path Tracing，Path Tracing， 然后还是1888这个数值。接着我们就上一个天光，那么天光呢还是一样的 Object， 然后 HDR Environment。这天光的这个东西我就不再多说了，还是同样的点进去，还是用这个 backlight。加载好以后，我们把 backlight 这个亮度改成2，简单的去位移一下，看效果，看着还不错，一层层的感觉。摄像机可以位移一下，差不多调成一个这种比较对比的这个画面，上面高亮，下面这种海飞丝的感觉是吧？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再调什么呢？我们可以通过材质来修改这个毛发的形状。那材质我们不能通过 Octane 材质来调，我们要通过 CD 的毛发材质来调它的形态。我们先把这个渲染窗口关闭，我们把这个毛发的显示模式，现在显示的是个 Guides 这个假的这个毛发，我们把这个点 Editor 编辑，它显示的是 Guides， 我们把它改成 Hair Length， 显示真正的毛发数量。当你一点，那么就显示我们渲染的这个毛发数量特别多。我们点这个干嘛呢？我们双击一下我们这个毛发的材质，那么这个材质只要你创建毛发，它会自动新建一个，这个是 CD 的。但是毛发里面它有很多的这个数值可以控制你毛发的形态，比如说你可以点这个 Freeze， 点一下，毛发就突然就有这种毛毛糙糙感觉了。还有这个 Kink， 点一下，我操，特别乱是吧？它有不同的这些数值可以直接在这个上面修改，还特别方便。还有 Clamp， 就是这个把它束紧一点。那么我们这里呢，先修改一下它的这个先修改它这个长度 length， 现在长度都是差不多长，都一样长。我们可以让有些毛发长，有些毛发短，把这个 length 的长度勾打上。现在它的这个变化数值是20%，我们可以让它变化稍微多点，比如40%。然后呢，它有一些其他的，还有它这个粗细度，现在是1的粗细度可能有点太粗，你可以改成0.5。那么它粗细度是说从根部是0.5到顶部变成0.1了，所以它是一个这样子慢慢缩小的这个形态。Variation 的这个变化数量，你可以改一下0.2，也就是说有一些呢可能是0.3的粗度，有些是0.7的粗度，这个范围之间变化，所以你的毛发就会更加的细腻。我们这个时候再打开这个Octane， 我们渲染一下，我们通过修改这里的值来直接看我们的这个渲染效果。比如说我们可以改这个 Kink， 毛发突然变得变成泡面了这些数值都挺好玩的，变得特别细。还有Freeze， 它就变得比较散乱了，是吧？我们可以用点 Freeze 把它稍微散乱一点点，它 Freeze 值10%，可以减弱一点，比如3%。而且呢，这个数值还可以通过这个曲线面板来调整。那这曲线面板它不是很直观，它调整的是就是从0到一个1的这个峰值，那么你可以让这个感觉可以上到中间是峰值，下面是0都可以我们这个是加一点点这个 freeze 就好了，3%，上面有一点点错乱，比较自然是吧？然后呢 clamp 让它再束紧一下，给我打上，束得更紧了。然后呢，它这里还有个 tighten 就是拉直的意思，你可以给我打上都试一下，其实你可以自己都试一下什么效果。拉就扯的就特别直，看见吗？这个东西，当然这个扯的有点太直了，我们可能不太需要这里。然后我们在 clamp 里面呢，可以修改一下它的这些曲线，它现在是一个这样子的渐变的东西，大家这里可以自行的这样去移动一下，看什么变化，但是有点卡想想很慢。如果你开渲染器的话，那么这呢我们可以先不调整这个我们可以直接改数值就好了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是把它上一些动物的颜色，让它有点像动物的这个毛发那么这时候我们就不用这个操作了，我们新建一个 Octane 的材质，在 Material 里面新建一个 Gloss 材质，因为毛发是有点反射的，海飞丝嘛，是吧？我们把这个材质呢放到我们的毛发上，毛发就变白了，这正常，因为材质没颜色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进入一下节点编器，为大家准备了很多种不同动物的这个颜色。那我们就使用一张这个长颈鹿的，把长颈鹿的这个颜色呢拖进来，让它把它作为 diffuse 颜色层，
一加，哎，是不是就有那长颈鹿的毛发的味道了？但是我们这个地面啊，它是白色的，这个地面，所以我们把地面也要上这个颜色。你可以按住 Ctrl 拖出来一份，把这个叫地面。这个是毛发，把地面呢，上到我们的这个地面上，地面也有了啊，这样就比较好看。那么可以移动一下摄像机，是吧？这个还蛮真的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再做什么细节能把毛发变得更细呢？我们点一下毛发的材质。大家可以知道，因为毛发它那种感觉啊，它边缘上会有一种微微发亮的那种感觉，会显得比较绒的绒毛的感觉。我们这个时候要在它的透明度这里找到它的透明度 opacity 透明度这里加一个渐变啊，我们右击新建一个生成器叫 for loaf 呢，它能在你的边缘产生渐变。好，我们点一下，把这个 for loaf 的上到我们的透明度上。那现在反了，那我们怎么把它改成正的呢？我想它里面不是透明的，边缘有点透明。你看，我如果上这个 for loaf 的话，衰减的话，它里面变得透明的，外面是看得清的。我们要反过来，其实这个效果就也是叫菲涅尔效果。菲涅尔呢，也是在渲染器里面也是非常常见的，它是控制边缘的这一个明暗程度的。那我们要反向一下，反向的话把这个数值改一下好了，101，这就反向了。当你加了以后呢，你的毛发它会有种绒毛的感觉。然后我们把这个 reference 数值把它调高一点，现在有点过于的反射，找到 texture 浮点现在是0.5的数值，直接加到 reference 上面。这毛发呢现在就比较细腻，这样呢，因为有了这一个衰减啊，它毛发的边缘就会透光，因为它是透明的，这边缘上就会透光透进来，所以显得就比较真实细腻。好，现在的 reference 有点太高了，改低一点。0.2， 放大看一下。然后呢，我们还可以简单的完善一下我们的毛发啊。我们可以关闭这个，新建一个摄像机，点击进入摄像机啊。我们可以右击加 Octane 的这个 Camera Tag。那么这里可以选择焦距，我们焦距该怎么选呢？大家知道是点摄像机，然后点这个去选焦距。我们也可以直接在这里有个 F， 就是 Focus 焦距，你点一下。然后选择一个位置，你点了以后，他会问你，哎，你是点在哪个物体上？是毛发上还是平面上？我点在这个毛发上，一点，哎，你这个数值就跟着变了。然后再进入我们的摄像机，找到 Scene Length， 找 Depth Field， Autofocus 它勾引自动给你关掉了，因为你选了这个焦距，是还蛮智能的。我们直接调整这个光圈，比如说改成3，就景深了，是吧？可以再改多点，10，景深就更强。有点像微缩摄影了，对不对？摄影太多了，改成5吧。然后给一点 Aperture Edge，1.5，让边缘的高光更加锐利一点。然后我们再进调色 ，Camera Imager 给我打开，比如说选一个滤镜，哎，是吧？然后把这个曝光可以拉一拉。然后呢，还有一点就是说，我们要点到毛发，看到上面有这些弯折打折是我们毛发的这个细分不够。我们找到 Hairs。它细分是12，我们改成40细分多一点，就更加自然。当你改高的细分就有点卡，稍微等一下。哎，细分改高了，看到就更加自然，对吧？好，那么渲染的话，你就直接点这个之前的渲染方式就好了，我这里就不再演示了。那么毛发系统呢，其实主要麻烦在于这个刷毛发，让毛发的层次比较真实，然后还有设置毛发这些数值，毛发显得比较自然。而且大家可以玩一些别的，怎么说呢？把这个渲染关掉。我先把这个另存为，我们这里新建一个毛发，让我们这个叫毛发01。那玩什么新的呢？我们可以把这个平面替换一下，平面关掉。我这里新建一个比如新建一个球，我们把这一个球应用到这个头发上，点头发，找到这个盖子，把球丢到盖子里面。那边球上长这些毛发了，当然这个刷我们是没刷好，我们只简单看一下，然后把这个平面的材质赋予到球上，哎，嘿嘿，感觉是一个有意思的这样子的小物体。我们这样再渲染看一下，我们只要重新定义一下咱们的焦距，点 Focus， 点一下，好，点 Hair， 这有点像那个椰子壳，这个椰子把它剥壳，把它剥成这样子了。
啊，挺好看的。而且你可以用单光源看一下它的效果，把这个天光的颜色改黑。我们可以新建一个 Octane 的那个光，你看一下这个效果，看到这种穿透的感觉，这种穿透的感觉是非常细致的。把景深关掉吧，景深关掉，看到光从这里穿透，感觉是非常真实，毛发上，对吧？那么 Octane 的毛发呢，就介绍到这里。大家感兴趣的话，可以欢迎自己这么去使用它，因为毛发可以生成到任何一个物体上面，而且毛发呢是可以有动力学的。但是我们这里呢，先不谈这个，大家先把毛发的形态、颜色把它做好就可以了啊。你看缩的越小，它就越真实，因为我们在特写都这么真实啊，你把它缩小，那变得更加真实，是吧？看到这个毛发的层次。好，那么这里就是毛发这节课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玩玩，可以加到自己的一些作品上面啊。那么我们下节课再见。好的，我们来回顾一下这节课的重点。我们这节课呢，简单的游览了一下 CD 的毛发系统。首先呢，我们明确一点，就是在毛发里面呢，它有一个 guides 引导线和 hairs 毛发。引导线呢，它是在你的视窗里显示，告诉你毛发是什么方向，是朝哪个方向弯曲啊，什么形态。而真正渲染出来的这个毛发呢，是需要在 hairs 这个里面调整的，所以它这两个里面的参数都比较类似，都是有数量啊、分段啊、长度，但是呢，一个是显示在咱们的视窗里面，一个是最终渲染的结果。好，我们还知道了毛发的这个 root 的模式。那么呢 ，root 呢其实就是毛发会根据你的面怎么样去植发啊，它有比如说可以根据你的这个多边形来进行植发，根据你的 UV， 根据你的顶点，还有各种不同的植发的方式，大家可以自行的去尝试一下。毛发的细分呢，我们在这里可以找到 segments， 在 guides 和 hairs 里面都有细分。那么细分越大呢，你的毛发它的形变也就会越明显。还有毛发的材质控制，毛发材质控制呢，使用的是 CD 默认的毛发材质 ，Octane 是没有毛发材质的。所以说，当你打开 CD 默认的毛发材质以后呢，它能直接控制你毛发里的很多参数。可以看到，除开颜色、高光和厚度，它还能控制你毛发的一些长度、卷曲、拉伸、束紧各种不同的效果。所以当你在渲染的时候，你可以在这个材质里面再增加毛发的变形的细节。我们打开 Simulate 里面的毛发工具，里面有很多种不同的毛发的工具。我们这里用的多的呢，一般是brush、clamp，就是这个是刷毛发，这个是束紧毛发。而且呢，我们还一般呢可以使用毛发的选区工具可以选择一圈毛发，然后再去调整，这样的话能防止你其他的地方的毛发不被操作到。这里我们还简单的用了一下 fall off 的这一个节点，也是叫菲涅尔。那么它产生的效果呢很直观，就是它能在边缘上形成这样子的渐变效果。那么菲涅尔这个效果呢，它本身有着一些物理原则，这里呢我就不再进行讲解，大家可以去百度搜一下菲涅尔材质效果。